娘们还在睡呢，给她个惊喜。老婆，情人节快乐！哇，谢谢老公。哎呀，赶紧起来收拾一下，咱们出去吃火锅。我都忘记今天是情人节了。没想到我老公这个大直男这次这么有心，那我就牺牲一下，化个美美的妆陪他吃饭，让他秀色可餐。先给皮肤补补水啦。听到我老公刚才说啥没？吃火锅意味着你的底妆一定要牢固。我用这款不用定妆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一定要用这种潮湿的粉扑，给它这样均匀的拍打开。来，你看一下啊，我粉扑走过的地方像不像开了磨皮一样？你用它之前呀，只需要去用水乳就可以了，不需要隔离，不需要防晒了，因为它都自带了。脸上干干爽爽，水乳完全吸收的时候呢，就去上粉底液。用它之后呀，也不需要定妆粉，也不需要定妆喷雾了。你给它2到3分钟的时间，它是可以做到自动定妆成膜的。我是暗黄的皮肤，我用的呀是自然色的。如果谁接你都说你白的姐妹，你就去拍那个象牙色的。有风来吹一吹呀，可以加速它自动定妆成膜。你用手摸着，干爽不粘。腻了，它就自动定妆成功了。自动定妆之后呀，它是干爽的，不会沾你的头发，不用你打任何的定妆产品，它也不会沾你黑色衣服。夏天咱们爱出汗脱妆游泳的姐妹啊，你就更得去用它了。你出油出汗玩水了，你就像我这样，拿个纸巾给它这样垂直的按压蘸掉。来，你看一下你的纸巾上是不是只有水，没有任何一点的粉底，并且你的底妆丝毫没有破坏。拍一下给你们送体验妆，所以说你们放心去拍。咱们这款粉底啊是主打持妆的，可以让你一天不脱妆，但遮瑕效果呢只有七七八八的。你们瑕疵非常重的姐妹啊，单独搭配一个遮瑕的产品去用，日常瑕疵呢都能给你遮个七七八八的。画个眉毛。用这个眉笔另一头的染眉膏来染一下这个眉毛，没画好的地方用遮瑕笔来修一下，遮一下我的大泪沟。单独遮瑕的地方一定要给它单独定个妆，因为咱们粉底呢是自带定妆的，但遮瑕不是。来个眼影，看我鼻子现在扁平的，给你们表演个徒手捏鼻。看现在是不是鼻子正面显高，然后侧面它又不显脏，小 V 脸也要修一下，一定要来点腮红提升一下气色。用这个超丝滑又不脱妆的眼线胶笔来画个眼线，它是那种画上去十多秒干了之后它就防水防汗不脱妆了。画个内眼线，看内眼线画不画的区别。现在再来拉一下眼尾，画个下至卧蚕。今天戴个蓝眼珠子，是不是不咋好看呀？戴都戴了，就这样吧，不能浪费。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给几根毛。来个口红，用唇砂给它晕开，上唇带过一下。一定要用高光，这高光真的超闪，妈呀，自然光都这么闪。我来弄一下头发，换个衣服。来，这是我完全化好妆的样子，苹果原相机录屏拍摄，而且是自然光啊，没有开任何一点灯光呀啥的啊。来，谁开美颜全家都是狗啊，一定要去试一下这款粉底液，它真的超级的好用，重点是它可以让你一天不脱妆，一定要按照我教你的方法去用，你真的会爱上它的，完全都不会踩雷。给你们一个近距离去看一下这妆感啊，现实中都要亲上去了，毛孔都能看到的，够真实了吧姐妹。老婆老婆，收拾好了吗？咱们去酒店吧。啊，你怎么还没化妆呀？哎呀，着什么急啊，咱们这都3婚了，我有经验，你给我5分钟的时间，肯定是你最美的新娘。好的，今天我两个前妻都来参加我的婚礼，你一个也不能输给他们呀。放心吧，虽然我这是3婚了，但是呀，还是要做个美美的新娘的。虽然我老公不嫌弃我的素颜，但毕竟今天是大喜的日子，在亲朋好友的面前，还是要让他长长面子的。这秋季皮肤特别容易干燥，一定要好好补个水。大喜的日子可不能脱妆，一定要用上我这款4合1不用定妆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一定要拿一个这样完全湿透水捏干的粉扑，给它这样均匀的拍打开，看一下粉扑走过的地方像不像开了磨皮一样。你用它之前啊，只需要去用水乳就可以了，不需要隔离，也不需要防晒了，它都自带了。用它之后呀，也不需要定妆粉，也不需要定妆喷雾了。你给它2到3分钟的时间，它就能做到自动定妆成膜了。我是暗黄的皮肤啊，我用的呢是自然色的。如果说谁见你都说你白的姐妹，你就去拍那个象牙色的。2-3分钟自动定妆以后呀，你用手摸着是干爽不黏腻的。咱们平时爱运动游泳出汗的姐妹啊，你一定要去用它啊。出油出汗，你就像我这样，拿纸巾给它这样垂直的按压干掉。来，你看一下，纸巾上是不是只有水，没有任何一点粉底，并且你的底妆丝毫没有破坏，不需要你打任何的定妆产品啊。秋冬季节咱们穿高领了，也不用担心说它会沾你的衣服了。拍下给你们送体验妆，所以说你放心去拍。这款粉底啊，它是主打持妆的，遮瑕效果呢只有7-8成这个样子啊。像你这种日常瑕疵呀、啊，都能给你遮个七七八八的。这个粉底真的超级的扒脸啊，你的粉底化妆师都不敢碰，看看咱们的，随便扫点眼影，戴个眼珠子，来个下至，卧蚕。描个眉毛，拿这一头的染眉膏给我这乌漆嘛黑的眉毛染一下。都问我用啥修的鼻子那么自然，就是用这一款修容粉去修，这样修出来鼻子又立体又自然。看是不是正面显高，然后侧面呢又不显脏，小 V 脸要修一下，来点腮红提升一下气色。高光一定要打，不灵不灵的，自然光下都这么闪。千打扮万打扮，不涂口红不好看。用唇砂给它晕开，上唇再带过一下，妆面这就完成了，简不简单？一定要去试一下这款不需要你打任何定妆产品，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它可以省去你的瓶瓶罐罐。一定要按照视频里边我教你的正确方法去用，你真的会爱上它的，完全不会踩雷。衣服也太省布料了吧！老公说隔壁老王媳妇穿这件衣服好看，给我也买了一件，这样真的好看吗？看看还能不能整。
感觉自己每天面对两个女人。不让我拍他素颜。我老公总说自己有两个老婆，他说我化完妆和不化妆呀，完全就是两个人，面对面走过来呀，都看不出来那是一个人。今天我就给你们现场画一个，你们千万别眨眼，到底看一看呀，我是从哪一步开始变好看的。再把眉毛修一修，再来给皮肤补补水，再来用上我这款四合一不用定妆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用一个这样试过水的滋润粉扑给它这样均匀的拍打开，来看一下粉扑走过的地方像不像开了磨皮一样。你用它之前呀，只需要去用水乳就可以了，水乳完全吸收，脸上干干爽爽之后就可以去上粉底液了，不需要隔离，不需要防晒的，它都是自带的。用它之后呢，也不需要用定妆粉，也不需要用定妆喷雾了，你给它两到三分钟的时间呀，它就可以做到自动定妆了。我是暗黄的皮肤，我用的自然色，如果谁见你都说你白的姐妹呀，你就去拍象牙色的。自动定妆之后啊，用手摸着它是干爽不黏腻的，不用任何的定妆产品，它也不会沾你的黑色衣服，防水防汗效果也是贼拉好。夏天咱们爱出汗爱游泳的姐妹，你就更得去用它了。看一下出汗出油呢，你就像我这样拿个纸巾给它这样垂直按压掉，来看一下纸巾上是只有水没有任何一点粉底，并且你的底妆丝毫没有破坏。你化了妆之后是不是脸上痒了一个不敢碰，来看一下咱们家的啊，看一下非常的扒脸，拍一下给你们送体验妆，所以说你们放心去拍。这款粉底啊，它是主打持妆，可以让你一天不脱妆的，遮瑕效果呢只有七八成这个样子，日常瑕疵呢都能给你遮个七七八八的。如果说你是非常重的那种瑕疵呀，你要专门搭配一个遮瑕的产品去用就可以了。现在来遮一下我的大泪沟，单独遮瑕的地方呢一定要给它单独定一下妆，因为呢咱们的粉底是自带定妆的，但遮瑕不是。修一下高鼻梁，小鼻梁也要修一下，这样可以让你的脸看上去更有轮廓感。画个眉毛，把这些纹呢修一下，来点腮红可以提升气色，画个眼妆，加痣卧蚕，夹一下毛，戴个眼珠子，粘几根毛，拉一点眼尾出来，少画几根下睫毛，涂点口红。你千万别看这个小沙子便宜，但是涂出来口红真的好好看，好有氛围感那种。好了，弄个头发。你们看出来我是从哪一步开始变好看了吗？这是在阳台的一个室外光线下哈，这样是一个正常的一个社交距离。来看一下苹果原相机，没开任何一点点的脸滤镜磨皮哈。来近距离看一下这个妆感，现实中我相信没有人趴你脸上这么近去看你吧。这是室内的一个苹果原相机的妆感啊，因为外边的天有点黑了，所以看不大清了。我给你们打个灯看啊，来怼着脸打几遍，够不够轻薄？够不够清透？毛孔能不能看到？够不够真实？姐妹一定去试一下这款粉底液，它真的超级的好用，重点是它可以一天不脱妆，一定按照视频里我教你的方法去用，你真的会爱上它的，完全不会踩雷。同一件衣服，妆前妆。怎么跟想象的不一样呢？对了，原来我忘了换脑袋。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 Apple in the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gonna wanna get behind me like I'm 23. Before Mikey was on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Run like a stallion, chase your legacy. Bet on me. Keep it a thousand, self-made, no pedigree. Baby, bet on me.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 Apple in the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gonna wanna get behind me like I'm 23. Before Mikey was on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Run like a stallion, chase your legacy.
counted a thousand. Self-made with no pedigree. Baby, bet on me.这款粉底真的超好用，一定要按照视频里边我教你的正确方法去用哟，你会爱上它的。你就这样来参加你前男友的婚礼吗？我听说今天的新娘可漂亮了。能比我还漂亮啊？比你可漂亮多了。比我还漂亮，怕不好好收拾一下不来艳压全场。这个渣男谈恋爱的时候吃我的花我的，最后还拿我的钱去劈腿漂亮小姐姐，现在结婚了还敢来邀请我，我必须盛装出席。现在分手一年多了，我苦练化妆，看我不化成个小姐姐闪现她的婚礼现场。先来给皮肤补个水，再来用上我的美颜神器，这是一款不用定妆可以自动定妆的粉底液，一定要拿一个完全湿透水捏干的粉扑给它这样均匀的拍打开啊，来看一下粉扑走过的地方皮肤好不好。用它之前啊，你只需要去用水乳就可以了，不需要隔离也不需要防晒了，它都自带了。用它之后呀，也不需要定妆粉也不需要定妆喷雾了，你给它两到三分钟的时间，它就能做到自动定妆成膜了。我是暗黄的皮肤，我用的呢是自然色，如果说谁见你都说你白的姐妹，你就去拍象牙色的。两三分钟之后你用手摸着干爽不黏腻了，它就自动定妆成膜了，这个时候呀它也不会沾你的头发丝了。秋冬季节要来了，不用任何的定妆产品，咱也不用担心脸上的粉底会沾衣服领了。防水防汗效果也特别好，咱们平时爱出汗游泳的姐妹你就更得去用它了。出油出汗呢，你就像我这样拿纸巾给它这样垂直的按压蘸掉啊，来看一下纸巾上是不是只有水没有任何一点的粉底，并且你的底妆丝毫没有破坏。拍下给你们送体验妆，所以说你们放心去拍这款粉底啊，它是主打持妆的，可以让你一天不脱妆，但遮瑕效果呢只有七八成这个样子，像这种日常瑕疵都能给你遮个七七八八的。涂点口红，别看小沙的便宜，它晕出来的口红真的超有氛围感，超好看。这是我完全化好妆的样子，姐妹们你们觉得我这样去参加前男友的婚礼可以吗？一定要去试一下这款粉底液，它真的超级的好用啊，它是不需要你打任何的定妆产品可以做到自动定妆成膜的粉底液，一定要按照视频里边我教你的正确方法去用，你真的会爱上它的，完全不会踩雷。好了，我现在要去参加前男友的婚礼了。